所有女生，如果你现在又穷又焦虑，整天为情所困，为钱发愁，一定要记住这句话：爱财爱己，风生水起，这才是普通女孩逆袭的底层逻辑。爱财不是拜金，是清醒。银行卡余额才是你说话的底气，钱包鼓了，选择权自然就来了。普通女孩翻牌的第一张牌，不是靠男人，而是靠搞钱。钱能解决95%的烦恼，剩下的5%说明你还得继续搞钱呢。爱己不是自私，是智慧。一、拒绝内耗，不要为别人的情绪买单，你的感受才是第一位。二、投资自己，把时间花在提升能力、管理身材上，让自己越来越值钱。三、情绪稳定，先稳内核，再谈搞钱。心不定，钱不来。真正的逆袭是把自己活成一座山，而不是四处找树藤攀附。从今天起，把爱财爱己刻进 DNA， 你一定会风生水起。你现在是爱财多一点，还是爱己多一点？评论区告诉我。